发现一把钢尺，然后有一个数据线，一个电源线，一个信号侦察器，三把内六角扳手。首先第一步，拿到我们的电源线这一端，连接机器，另一端给到电源。第二步，拿起我们的 USB 数据线，然后这一端连接机器， USB 端连接电脑，然后打开总电源开关，红灯则表示通到电源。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右手边，然后有一个白色的条形码，这个是我们每台机器特定的编码，然后我们后台软件都需要用到这个编码。红色贴纸呢是给它的焦距。机器总电源打开之后，然后开启正极开关和极光开关。大家可以跟着我的鼠标，我们先打开 IE 浏览器，在这里输入我们的云端打标系统的下载网址 imtduwn.com， 这里就可以看到我们三角铁资源共享的一个网址，会出现这个界面，客户端软件下载界面，点击客户端软件下载，点击下载，下载完成之后打开文件，这里看到我们的那个三角铁的驱动程序，我们双击打开安装，会弹出选择，先要我们选择这个语言，简体中文或是英语，我们安装中文版本，点击确定。这里的安装位置可以不用去调它，直接点击下一步，点击下一步安装，下一步，下一步，安装完成之后会出现这个界面，运行三角铁云打标系统，点击完成，就自动打开到我们三角铁云打标系统的一个软件界面。然后大家注意看，这里有一个一键下载以及一个一键更新。一键下载是可以下载到我们所有在云端的图纸，一键更新就是后期我们如果说图纸有更新，可以直接点击一键更新，不会覆盖之前所下载的那个图纸，只会更新到我们新增的图纸。好，我们打开软件界面之后，我们先点击一键下载，这里会弹出一个界面，一键下载会下载替代掉本地的所有图纸，点击确定，可以看到我们这个下载的进度条。这里图纸下载完之后，我们可以在这个手机品牌这里看到我们所有已下载的手机的品牌以及这边的手机型号，点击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可以选择，比如说我们选择品牌华为，这里面有两份图纸，一份是华为，另外每一个品牌后面有加一个字母 B， 等我给大家详细讲解一下。比如说有华为的，那我们选择一个，随便选择一个型号，比如说畅玩 5A， 选择好之后点击加载图纸，点击加载图纸之后，我们这边的对话框这边就可以显示出来我们已经选择的图纸。那么品牌后面的这个 B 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同样选择华为加载图纸，那么它显示的图纸就是不打我们两侧边的一份图纸，只打前跟后这一块。下面我教大家检测一下机器的焦距值准不准确。首先我们拿出钢尺，把钢尺竖着，从平台到激光头这一条线这个高度就是它的焦距值。然后我们打开手轮，然后摇动手轮直到灯亮，
灯亮的时候，看一下我们的焦距值，跟我们机器背后总电源开关那里的焦距值对不对？如果是对应的，就证明我们的焦距值是正确的，然后我们就可以打开软件。首先，我们打开三角铁云打标系统，找到绘制矩形，在这里随便绘制一个长方形或者正方形，然后输入我们要的尺寸值150×100，点击应用。然后因为我们这边的话机器上面有装定位条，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绘制的这个长方形放在合适的位置去，点击红光。我们现在在机器上面有看到一个红光预览值，然后在这个黑色的纸上，然后我们点击雕刻，雕刻，找到我们预先准备的透明尺，量取它这个数值，看一下跟我们打出的数值是不是对应的，长度150，然后量取它的宽度，宽度100，这样证明我们这个机器的精准度是可以达到的。在这里找到相对应的手机型号，华为。点击加载图纸，找到以后，然后把手机壳放过来，这样找焦距，把这个灯摇亮了就可以了。摇亮以后，把手机壳放到这个定位夹具这里。然后把红光点一下，对着它的位置，然后红光位置对了的话，然后点击停止，然后点击雕刻。